今天凌晨，世界上生命科学领域的权威学术杂志《细胞》对外发布，中国科研团队在国际上率先自主完成了单个卵细胞的高精度基因组测序。那么这项成果呢，是可以检测出有遗传疾病信息或者说是基因异常信息的人类胚胎，这样可以有助于试管婴儿进行植入前的遗传学诊断，从而降低患病儿童出现的概率。在人体中，基因决定着人的生老病死，而不同的基因取决于它内部核苷酸的不同排列和组合。而一般的基因测序需要打开细胞才能完成，但对于卵细胞来说，如果受到破坏，就不可能再受精发育成为人体。因此，科研人员利用卵细胞上的一个独特结构——集体，它是卵细胞在分裂时出现的一个小细胞，不参与卵细胞后续的正常发育过程。研究者把集体从卵细胞中剥离出来，通过对它进行基因测序，把构成核苷酸最基本单元碱基数出来，这样就能掌握基因的情况，从而推断出受精的卵细胞是否会发育成正常的胚胎。这一个细胞里面，它里面含有的这个 DNA 的碱基呢，是有这个30亿个，然后这31个碱基呢，任何一个发生了改变的话，都可能造成遗传疾病，所以它每一个碱基都是重要的。那你就必须要把这31个碱基每个都数出来，把一个单细胞里面的所有的遗传信息能够把它解析出来。要完成一个细胞里30000个基因的31个碱基对的基因组测序，此前一直是国际性难题，而且由于操作过程有大量损耗，此前的基因组测序一般都需要几百万个细胞才能完成。而我国科学家通过单细胞放大的技术，率先自主实现了基因组测序从100万到单个的细胞数量改变。我们就把这个单细胞拿出来以后呢，把它的那个 DNA 呢做一个放大，我们可以很精确的看到是一根还是两根还是三根，就是你给我一个人的细胞，我就可以把它的序列从头到尾都测出来。